欢迎光临。请问有什么需要吗？我想买个东西送给我朋友，不知道现在的女孩都喜欢什么样式。您可以看一下这边的发卡。不知道这个可不可以？这款上面有仿钻，亮晶晶的，女孩子都很喜欢的。那行，麻烦帮我包起来。好，你这边请。需要给您个包装盒吗？麻烦帮我包一下吧。好。丧尸。